你他妈写35分呢、欸？这不是35分走吗？你写35分到啊？35分到，哦，35分到，哦，那不急啊。干我超准时的，我好啊。那我放这边啊，然后放就可以了。谢谢。频道上面好像已经很久没有出现培根了，不知道大家会不会想念他嘞？熟悉的老朋友回来，当然少不了又要出现熟悉的麦当劳。最近麦当劳的薯条缺货，没了薯条的麦当劳真的会让我一点踏进去的兴趣都没有啊！扯得有点远了。如果在荧幕前的你是住在大台北地区的朋友，不知道有没有一个感觉，今年的雨怎么好像一直下一直下？雨可能停个没几天之后，又要迎接另外一道封面滞留在上空。其实这趟出游是在228连假的时候进行的，如果还有印象的话，今年12月的台北没有下雨的日数竟然只有短短6天，日照时数更是70年下来最少的一次。被雨水淋掠了那么长的时间，看到久违的阳光真的是迫不及待的就要把车子骑出来好好的晒个日光浴。毕竟到了5月的现在又要遭受梅雨的霸凌，真的是不知道下一次太阳探出头会是什么时候，搞不好车子又要跟二月一样放到没电了。你是车发不动吗？对啊对啊，我要推发。啊，你现在要上去是不是？没有，我推发，我滑下去就发起来了。哦，对对对。这个是没电吗？对啊。站来到的是万里海边的狮子公园，下了那么久的雨终于放晴，应该有不少的人也是跟我们一样要赶紧把握这个难得的机会出门走走吧。车子竟然多到一开始还找不到位置停车。哎，停斜的啦，停斜的，好累哦，停斜的才能拍啊，刘培如要拍照啊。原本培根还在想说要在这个有无敌海景的地方拍合照，把他用了很久的封面照片给换掉，当然是连想都不用想啦。我好久没有见到的阳光啊。可是你现在等到几号？哎，搞不好等一下李伟又开始拆方向灯呢。这还怎么拆啊？直接把这边拆掉啊，对不对？这边玩这个，哎，哪有是做好的车？哎，对，又是做好书的。没有零九啊，那没有零九啊。等一下你又要再拆零九一次了吗？以前经过这段路蛮多次的，不过说老实话从来没有在这边停下来过。虽然名字是叫做狮子公园，但是也没看到什么跟狮子有关联的东西在这边，不知道这个名字是从哪边来的。当然纯就海景来说，这边是丝毫不逊色，尤其比起一旁的外木山，车子又能停得离海更近，还有野柳可以当作背景衬托。离开狮子公园之后，踏上一小段山路。其实这条是台二线的旧线，是过去台二线唯二的山区路段之一。后来被狮子公园旁的滨海新路取代掉之后，就几乎只剩在地人会利用。弯幅不大，车子也不多，算是相当轻松好跑的路径。从基隆大五轮转上台62线，穿过第一座隧道之后，马上就会看到层层高架桥堆叠出来的马东系统交流道。台62线穿梭在基隆河跟各条支流之间，两旁的山势也紧闭着河谷，让台62线有着其他快速公路都没有的景色。
除了一座座连续的隧道之外，为了在空间有限的山谷中设置交流道，还可以看到匝道用着各样不同的形式交汇在空中。我们也在有着复杂出口的瑞芳离开台62线。离开瑞芳市区之后，一路沿着基隆河上溯，会来到过去盛产矿产的梅乡。这个推动工业革命发展的原物料，早年也是带动东北角地区发展的重要物产。不过在矿坑相继关闭之后，这边的时空仿佛就冻结在90年代。低矮的楼房再配上雨水洗刷之后，斑驳而有苔藓攀附的外墙，有着一股风华不再的沧桑。接下来出现在河对岸的是台湾目前唯一没有道路可以抵达的车站三貂岭，也是这趟行程的第二站。这个感觉还行，霸气。还是要吃这个吧，15块鱼肉，好便宜耶，这啥小。三貂岭的聚落横跨在基隆河的两岸，联络两岸的唯一方式则是来自平溪线铁路的桥梁。早年公路建设还不发达的时候，很多聚落之间都是要靠铁路桥才有办法联络，甚至在花东地区还有铁公路并用桥这种东西的存在。不过到现在还维持着这个模式的，可能就只剩下三貂岭了。哎，这个铁路是这台火车是不是？这平溪线啊，那他们开这不就开超吗？啊，对啊。而整个三貂岭给我的感觉就是一个依附着铁路而生的聚落，商家也用着平溪线火车来当作卖点揽客，一边吃着冰一边看着火车开过，应该也可以算是人生的一种享受吧。一个人开啊，不开的就开那台，开那卡火，那开那孤轮，跟孤轮，跟孤轮。手刀怎么开？还好他的不行。到底有几只汤匙啊？你的也想吃？他就把他丢给我，真想吃哎！离开三貂岭之后，我们算是误闯禁地吗？原本应该是要绕回侯同之后再转上北37线侯母公路，结果培根看到地面上写的往双溪，就很开心的直接骑了上去。他还在自己的影片里面说侯母公路是最艰难的道路，根本就是自己走错啊。刚下完雨的水泥路真的不是开玩笑的，尤其是他这趟还骑着租来的阿鲁1000双载，发自内心感到佩服。
真的接回侯母公路之后，路况就好很多了。之后再接上基福公路，经过牡丹、双溪、干角等等聚落之后，我们又在十分看到平溪线铁路。其实跟我们刚才所在的三貂岭之间只有隔一座车站而已，不过火车用短短的几座隧道就直接通过，公路则是要绕好大一圈，要追逐着铁轨前进，真的不是件那么简单的事情。哎哎，这有没有厕所？搞天灯啊！这厕所应该是问一下他。对啊，去选税啊！问一下，有没有办法？你就这样子过来，然后呢，双手合十，然后就。那请问一下他什么东西？对，然后顺便那个保播一下，你知道，如果你没有播一切播的话，你就下载那个球林签 APP 就好了。然后按下去，手机丢过去，也可以。拿一排色，然后看到他走几步，走几步，然后再继续踩。对。他说厕所那个是这边。啊，你想上大号有没有？那边有一个龟出来，那边可以坐坐的。靠背哦。我的头发，头发是大小。哎、欸，我突然发现。每一次只要跟你一起拍片，然后片中一定会出现我的头发是沙小这一句话。哎，我头发真的是沙小。望谷瀑布就在望谷车站的不远处，步道的入口就在铁路旁边而已。记得二月那个时候 ，Google 地图上面还是把望谷瀑布标注成望谷秘境，不过现场的人潮跟秘境两个字，我想应该是搭不太上边啦。根据沿途的指标，万古瀑布一共有四层，而我们所在的这边是第二层，也是最容易抵达的一层。连日降雨让水量十分的充沛，瀑布的流面也显得宽广有气势，再加上两侧山壁环绕的树丛，真的蛮像是孙悟空的水帘洞。线的速限是很低啊！你刚刚啊，因为这边很多弯啊。啊，你再等五分钟左右，就下一班过来了。之前的班次那么密集啊？不是，因为十分交汇站在旁边而已。只是在末班车。五分钟，大概十分钟，应该十分钟。这末班车应该也很早就没了。我不知道末班车我没看。他这边总不会电气化，这边不会电气。这不会电气化，在电气化干嘛？其实原本望谷车站也并不叫望谷，而是叫做庆和。名称的由来是早年在一旁的庆和煤矿。整条平溪线早年正是因为采煤的需求而兴建，沿途多数车站也有过服务矿坑的历史，跟脚下的106线道一样，是平溪连外的重要命脉。过去平溪到瑞芳的公路还没开辟时，由铁路负责往瑞芳方向的交通，而往台北方向则是由公路来承担，在河谷里面相辅相成。沿着106线道告别平溪线铁路，下一站直接冲到乌来，这好像有点太远了吧？培根找了一个叫做燕子湖的景点，不过我们在附近绕了几圈都没有看到可以到这个景点的路，最后找到一条好像可以抵达目的地的巷子。一群人来到这个地方，然后只有满脸的问号。因为你不是王美啊，等你是王美你就知道怎么拍了。虽然阿伯是跟我们说过桥就会看到燕子湖，不过我们最后还是没有找到。回家之后再查过一次，才发现站的地方脚下确实就是燕子湖，只不过现场看到的跟网络上找到的照片真的差了不少。什么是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这个就是啊。来来来，这里有个镜头，这里有个镜头，快看镜头，来看镜头，看镜头，来。看你，够靠背了。
现在蛮轻的，有比我蛮轻的，你可以不要丢这么高吗？有比我的重吗？很怕、欸，真的很怕，很轻诶、欸，那好像比你轻，比我的轻啊，嗯，比我的轻啊，不是啊，可是你趴的时候就感觉就不一样，不会啊，我也趴、啊。没有啊，我也在趴车啊，就只是你不习惯骑防晒而已。好了，也是啦，你们都骑那么久防晒，没关系啊，那个真的不要五十收啦。我、哦、不会不会不会，五十也太少了，又在喷呢、欸。啊，干洗澡？我戴一套秃头机呢，这样子。啊、哦，是有套秃头机呢。屁啊、哦！爸根本没秃头。他爸没秃头。啊，那报错了。阿公啊，阿公有秃头。那对你阿公有秃头吗？有。阿公有啊。对啊，那应该你那应该你爸报错了。哎、欸，谢谢。哇，我们，他就是不接。谢谢。晚餐我们到新店的云膳坊，这是同行朋友文迪亲戚开的店。去年的东北角壮游，在倒过两次14R之后，也是来这边吃饭的。怎么跑完东北角之后，都是跑到新店嘞？不过幸好这次行程是圆满结束，所以不像上次是要用美食来抚慰心灵，而是靠道地的云泰料理来为之后的生活好好充电。陪你汽车，陪你汽车，陪你汽车系列，下一站要去哪？陪你汽车了。陪你汽车，干到没有干到，没有干到。有回来，哎呀，没打起来啊！他跳太快了，他跳太快了，借口啦！来了，有两下，来，哦，三下哎、欸，人家三下，文迪来，推，就快到你了，没有错，来。我试一下哎呀！对啊！哎呦喂，四下！对，我可以先回家，各位加油！那就别路走。